四月的时候呢，事实上像我这个报道是没有讲说是四月哪一天，四月什么时候啦，但是四月呢，大家都知道最重要的一个美国的行程就是美国布林肯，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在24号到26号的时候到中国大陆访问。那这当然是今年呢整个的国际外交大戏的一个重中之重。那在同样的大概前后的时间吧，哈，因为这个报道里都没有披露是在什么时候，你可以说几乎是同时好了，在西太平洋是上演了私底下美军呢跟台湾的军队呢在进行了这样子的一个演习跟演练呢，哈。那你说老共知不知道呢？老共一定知道，不可能不知道。那他就是在走这样子的一个模糊地带的一个玩这样子的一个操作，哈。那么在布林肯访中国大陆的时候，也是硬中带软，软中带硬嘛。那中国大陆呢接待布林肯也是硬中带软，软中带硬，因为对美国来讲，在这个时刻，在俄乌战争上面，他已经不可能打赢了。这个乌克兰这个战争要怎么拖下去？因为一旦要结束的话，乌克兰基本上是已经是全面皆输的。他所影响的层面是整个北约要形同被打趴了。那你以后所有的北约的谁还要相信你北约呢？那北约就四分五裂了，北约的自己都要质疑自己了。那从当时这么高调的觉得俄罗斯自己送上门来了，对不对？然后呢我要毁了你俄罗斯不说，我还毁了你普丁。结果呢普丁在今年非常高调非常风光的压倒性的连任啊，然后最近他还要到中国大陆去访问，反而是整个欧洲陷入了整个的苦海。这也是为什么法国要这样高调的欢迎习近平到中国到法国去访问。那另外还有以色列头更痛了，所以对美国来讲，他不可能在两岸这边再另外开辟一个战场。赖清德520一定要很乖的，不能够造次的，但是同时他也要撩拨一下中国大陆，他也要威胁一下中国大陆，对不对？所以呢为什么这个时候新闻会出来，真的是不小心露出来的吗？你看这个新闻是有意露出来的，然后再告诉你说啊没有啦，这好像是吃饭不小心偶遇的。你说美国搞这一套，又要让你知道说，哎，我告诉你啊，哈，你这个老共你要知道，我们随时跟台湾是有很密切的联系，但是呢又不敢踩红线，又说哎没有啦，你们不要讲的那么严重嘛，对不对？就是好像在餐厅吃饭并桌的意思，对不对？是什么东西啊？那请问一下，这台湾有尊严吗？啊，那台湾算什么呢？我们就这样子让老美，对不对？无限的看他怎么使用都可以，对不对？他要说我们是什么，我们就是什么，我们就只能配合，我们根本没我们的戏份呐。那他这个东西是在撩拨老共吗？不就是这样子吗？我是觉得啦，今天台湾哦，应该要学学法国，应该要学学新加坡。你看法国。不是北约是坚实的盟友吗？人家法国还是北约共同的成员，安全的最紧密的联盟。结果南太平洋为什么法国现在要跟中国在军事上面战略联盟？因为美国搞了一个 AUKUS， 全部都是盎格鲁撒克逊五眼联盟的国家，连当时澳洲要跟法国买的潜舰也通通被临时砍掉，有没有？老美给我给你核子潜舰啊，那法国就知道说哦，原来我跟你的种族还不一样。美国最亲的是什么？我们今天忽然间大家都理解哦，原来美国的亲爸爸是以色列，这我们到现在才知道，对不对？只要以色列说往东，他不敢往西，照单一定全部全收。接下来跟美国最亲的什么？就是我刚刚说的五眼联盟嘛，加拿大、澳洲、纽澳还有英国。他们才是真正的一家人，然后在外层才是北约的这些西欧的国家，法国、德国，然后在外层才轮到我们东亚第一岛链的日本、韩国，还有我们台湾。所以法国一想想不对劲啊，我北约这样子卖命，结果我现在北约整个赔进去了，未来整个欧洲的安全怎么办？我还是要有自主性啊，我如果完全100%当美国的小弟，我看我今天未来吃不完兜着走，我还是要为我自己的未来打算跟着想啊。哎，一个俄乌战争是把整个欧洲都要掏空了，今天不只是安全上的问题被看破手脚，而且我现在所有的海外来的投资，所有对于法国、德国的投资全部跑到美国去了，因为美金一直涨嘛，所以法国才会这么需要中国大陆的投资啊。
所以法国才会连南太平洋跟中国大陆联盟，他也要告诉老美说，你不要以为你就可以把我当韭菜割啊，我也要有我的自主性，我也要为我的未来打算，我不能够傻傻的跟着你后面走，结果呢，你还没有把我当做你真正的自己人。新加坡，新加坡够亲美了吧？新加坡够亲西方了吧？新加坡，我在这边讲过了，像黄循财要上台当总理了，他说永远不要唱衰中国，永远不要压中国会垮，永远不要压中国会衰败。新加坡都这么聪明，新加坡都知道说，我今天不能够一面倒的跟着美国，因为西方已经不再是几十年前、一百年前的西方帝国主义，船坚炮利，不敢得罪他，必须完全靠他。现在时代不一样，社会不一样了，现实不一样了，大家还是要去思考自己国家的利益，自己的处境，不能够一昧的压一边。台湾现在就是这样，一昧的压一边，真的是最聪明的吗？那为什么连波罗的海三小国也把我们当韭菜呢？连波罗的海三小国不是高调的说台湾代表处吗？现在要改名叫台北了，我们爽没有几年了，啊？那这些种种的重要的讯息都在告诉我们什么？所以啦，美国把我们当作在餐厅巧遇同桌的过路陌路人，那我们自己心里面就要有底嘛。重点是我们自己要有底，还是说我们现在完全没有自己的自主性？你看赖清德现在的国安会全部拿来做政治筹佣，他还有自主的国安意识吗？那他打算什么？打算的就是照单全收，老美说什么他就照搬就好了，干嘛还要自己的国安会？那你觉得这对台湾长久来讲？真的是正办吗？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